你想赚钱吗？只需要38块钱，就可以在我们公司的 APP 上认领一只鹦鹉。每年的4月和9月，公司会以99元的价格回收您认领的鹦鹉。期间，您的鹦鹉孵化出了小鹦鹉，我们会以20元的价格回收。真的假的是？峰峰，你知道抚养人的 APP 不？你还不知道呢，我上个月都养了10只了。那你说鹦鹉死亡咋整啊？哎呀，所有损耗都公司承担，跟咱俩没关系。那你说可信吗？昨天我已经孵化4只了，那不就80了吗？反正月初就能体现。那我也整10只。各位鹦鹉的爸爸妈妈们，现在是鹦鹉的日播育时间。65号直播间鹦鹉不活跃啊，制造点动静。45号演员谁找的？能不能再加一点？累计孵化1万只了，赚20万了，能那么淡定吗？给点表情。你养多少6000多只。？6000多只。你真有钱呢你呀！别吵吵，别吵吵。我也是多养点，咋的不给弄5、6千只啊？这真行啊！这不到1年，我账户上的鹦鹉价值快到60万了。那你不也投了30多吗？哪儿呢？也就25、6个。25、6个。哎，你说我把房子卖了行不？1年怎的不翻2倍多？老大，上次回收就入不敌出了，这眼看着又要回收了，窟窿更大了。找个理由把这次回收关了吧。那认领的窗口也停吗？你说话能不能动动脑袋？只是暂停回收，那送到嘴里的肉你干嘛不吃啊？啊，明白明白。鹦鹉居型病毒？是啊，这公司的鹦鹉全感染了。那咋整啊？你看看那公司咋说的斥巨资盖了个养殖基地，50角消毒。那我账户里的价值啥时候能提呀？说是延期到9月份就能兑换了。这么大的损失，公司自己就承担了，可真行。你这句话我就爱听，大公司就是大公司，真他妈有担当。那还继续投吗？那必须的，可是我没钱了，要不你借我点儿？我也没有了，不行，我把房子卖了。